我有一块很喜欢的手表，是我考上大学的时候，爸爸妈妈送给我的礼物。这块手表对我来说意义非凡，每天我都带着它，看时间上课，去图书馆学习，感觉它就像我的学习小伙伴一样，时刻陪着我。那天天气特别好，阳光暖暖地照着校园。我像往常一样，背着书包去上课。上午的课结束后，我着急去食堂吃饭，因为下午还有一场重要的考试。我想去食堂吃完就回教室复习。在食堂吃完饭，我抬手看时间，突然发现手腕上空空的，我的手表不见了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脑袋瞬间懵了，心里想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手表去哪了？要是找不到，可就糟了。我赶紧放下餐盘，沿着来食堂的路往回找。我先去了教室，把课桌、抽屉、书包都翻了个遍，没有手表的影子。我心里越来越慌，不停地念叨，明明上课还带着，怎么就没了呢？我又跑去上课路上经过的花园，一路上眼睛紧紧盯着地面，生怕错过任何一个角落。边找边在心里祈祷，一定要找到啊！千万别丢了。可还是没找到。我当时沮丧极了，感觉心都凉了半截。这时候，旁边路过的同学看到我着急的样子，过来问我：同学，你怎么了？我着急地说：我手表丢了，刚发现。同学很热心，说：别着急，咱们一起找找。你最后看到手表是在哪啊？我说：我就记得上午上课还带着，下课着急吃饭，路上也未注意。同学说：那咱们从教室再仔细找找，说不定掉在哪个缝隙里了。于是，我和这位热心同学又回到教室，把教室里的桌椅板凳下面、墙角仔仔细细找了一遍，累得满头大汗，还是没找到我的手表。我心里又着急又无奈，想着这到底跑哪去了？找了这么久都没有。同学安慰我说：要不你去学校的失物招领处看看，说不定有人捡到交过去了。我觉得他说的有道理，赶忙向他道谢，然后朝着失物招领处跑去。失物招领处的老师很和蔼，我进门就焦急地问：老师，
请问有没有人捡到一块手表啊？老师微笑着说，同学，先别着急，我帮你看看。老师在桌子上的一堆东西里翻找了一会儿，然后抬起头对我说，不好意思啊，同学，这里没有手表。你要是找到了，告诉我一声。要是后面有人送来，我也马上联系你。我心里有点失望，暗暗叹气，唉，看来这里也没有希望了。但还是谢过老师，离开了失物招领处。从失物招领处出来后，我又想起图书馆。上午上课前，我还去图书馆借了本书。我赶紧往图书馆跑。到了图书馆，我跟管理员说明了情况。管理员让我进去找。我轻手轻脚地在书架间穿梭，眼睛不停地扫视着地面和书架，找了好久，都没看到我的手表。我心急如焚，心想，再找不到，这手表怕是真的找不回来了。我心里越来越着急，那块手表对我真的太重要了，不仅是爸妈送的礼物，还陪着我度过了好多学习的时光。找不到手表，我下午的考试都有点心不在焉。考试的时候，我满脑子都是手表丢在哪了，做题都没平时那么顺，心里一直惦记着，考完试一定要再好好找找，说不定还能找到。好不容易考完试，我走出考场，决定再沿着今天一整天的路线找一遍。我又回到教室，重新找了一遍那些刚才找过的地方，还是没有收获。我心里有些绝望，觉得可能真的找不到了。接着我去了花园，慢慢地走，眼睛不放过任何一点可疑的地方。就在我快要绝望的时候，我看到花园角落的长椅下面有个亮晶晶的东西，我眼睛一下子亮了，心想，会不会是我的手表？我赶紧跑过去，蹲下身子一看，真的是我的手表。我高兴地一下子跳了起来，赶紧把手表捡起来，戴在手腕上。心里的大石头终于落了地，满心欢喜地想，太好了，终于找到了，以后可不能再这么粗心大意了。看着失而复得的手表，我特别开心。经过这次丢手表的事儿，我以后做事一定会更细心，再也不让这么重要的东西离开我了。而且，
我也特别感谢那些帮助过我的同学和老师。要是没有他们，我可能早就放弃寻找了。校园里还是好人多，这份温暖我会一直记在心里。